大海背叛了我们，他现在是乔太保的人。我们已经达成协议，图纸很快就会给我。既然资金现在已经到位了，让九州厂所有的设备早日运转起来。杨书记说你嫂子晕倒了，被送到医院了。马上备车送我去医院。安长春刚刚越狱2天就被人打死了。是谁杀了我爸？安陆阳已经出院回家了，我们什么时候动手？这帮孙子要是敢动歪心眼子，我让他有来无回。老刘，你对我阐述的观点怎么看？我非常赞同。等小海和国华来了以后，我们再认真的讨论一下。来了，进来。冯书记、刘局长，你们俩小子呀，每次总迟到。哎，刘局长，这还不到8点呢。刘局长先来了。来，国华、小海，坐。哎，走。我今天召集大家来，主要是讨论一下案情，再矫正一下我们的侦考方向。国华，你先谈一谈案子的情况。请进。嫂子，远明回来了，坐吧。你还没吃饭呢吧？让田阿姨给你做点饭。我不饿，嫂子。我过来跟你说说话。有事儿啊？其实也没什么，我就是想跟你商量一下。我看你还是住院吧。医院的条件好，医生可以随时了解你的病情，治疗起来也方便。不用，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知道，就这样，一会儿好一会儿坏的，过2天就好了，不用你操心。报告。进来。杨书记，您晚上怎么安排的？医院怎么还没来电话呢？哦，您女儿月玲给我打过电话了，特地嘱咐我等您下班以后晚上再去医院。这孩子，备车送我去医院。我知道了。妈，你就安心养病，什么都别想了。是啊，妈，顾阳还说让我在这儿照顾您呢。不用，二婶儿，我也会经常来看你的。你要是想我了呢，就让田阿姨给我打电话，我随时都可以过来。亚芳，月玲，你们俩先出去，我跟贵阳说2句话。哎，走吧。贵阳，妈这回可能是熬不过去了。妈，你别说这种话，医生都没说你有事，你这么说不是吓唬我们吗？妈自个儿的身体我心里清楚，我有几件事儿想要求你，你一定要答应我。我答应你，但你不能再说刚才那种话。不说。贵阳，有时间啊，就常回去看看你三叔，要好好的孝敬他。三叔是咱们家的大恩人，要是没有你三叔，妈恐怕早活不到今天了。这个你放心，我会经常回去看三叔。我三叔他没儿子，我就当是他的儿子。行，你三叔听了这话一定会高兴的。
贵阳，别看平时三叔对你冷冷冰冰的，可他那心里头啊，特别的在乎你，真的。这个我知道，你放心吧。还有啊，做生意不能胡来，要光明正大的赚钱，什么事儿都要替你三叔着想，知道吗？这话你已经说了很多遍了，我知道。再说现在雅芳也怀孕了，我总得为这个家考虑嘛。什么？雅芳怀孕了？是啊。哎呀，这可真是祖宗积德呀！这是我们家的大喜事儿啊！哎呀，天哪！嫂子，什么天大的喜事？三叔啊，三叔坐这儿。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我告诉你，雅芳怀孕了，我们家有香火了。是吗？哎，贵阳，这么大的喜事怎么不告诉我呀？雅芳才告诉我的。嫂子，这可是天大的喜事啊！是啊，是啊。没准啊，你妈这病就好了，这叫冲喜。是。贵阳，你快去把雅芳、月玲赶紧叫起来。好。太好了，终于有香火了。四哥，你弄的那些玩意儿，它管用不管用？管用不管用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最原始的武器才是最厉害的，那叫防不胜防，杀人于无形之中。哎呀，这杀人于无形，你说评书呢？你不信是吧？啊，不信你试试，我担保你走不出我的房间，立马就得完蛋。哎呀，那这么厉害，你还让我给你弄枪干嘛呀？不是，你非得给我抬杠是吧？不是，我就随口那么一说，这叫以防万一，懂不懂？以防万一，那不还是不保险吗？行，多手准备走了没错。哎，这话说的在理。来，干一个。来。你们对案件侦破的思路很清晰，这是毋庸置疑的。九州厂诈骗案引出来的人可是不少啊，这里面有国家干部，有敌特分子。我身为专案组组长，通知大家来我这里开会，就是因为你们都是姚书记的部下，但是我们都是共产党员，要对得起国家，对得起人民，这样才能问心无愧呀。我说的这些，你们可能还不太明白，那我就直白的说了吧。我能看得出，姚书记一直在关注着九州厂，这不仅关系到1万多工人的生存大计，也关系到整个临江市的经济命脉。但是姚书记同时也在关注一个人，这个人很有可能会影响到九州厂的命脉。我作为专案组的副组长，我先说吧，方书记所指的那个人，是不是姚贵阳？不错，姚贵阳很有可能是九州厂案件最值得怀疑的对象。可是为什么我们左查右查，总是绕过姚贵阳呢？只有一个原因，那就是因为姚书记。我们都怕弄错了方向而引火烧身，但是我们都是共产党员，一定要站在公正的角度来调查这个案子。这样，我们不是为了选择与姚书记对抗，而且这恰恰就是为了保护姚书记。我说的这些，你们都明白吗？今天提审了安长春，他说姚贵阳是要害他的人。有证据吗？目前还没有，我们要调查之后才能确定。那你们调查就是了吧？只要姚贵阳有问题，该怎么办就怎么办，绝不姑息。我明白。可方书记说，这件事只限专案组的人知道，不能向任何人透露，包括您。毕竟姚贵阳是我的侄子，回避我，也可能是他工作的需要。不过，我可是身正不怕影子斜。方书记的话当然是明白了，
可我们公安局办案，主要靠的是证据，不能仅凭主观和武断，猜疑谁是犯罪人。刘局长说的对，我和雷国华办案的时候一再的强调，一定要有确凿的证据，而姚贵阳是我们怀疑的重要对象。不瞒方书记说，我们已经掌握了一些证据，但是还不够完善。但我相信，不久的将来一定会水落石出。林副局长说的对，方书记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对得起身上穿的这套衣服和党对我们多年的培养。好，听到你们这么说，我这病也就好多了。看来九州厂的案子有盼头了。贵阳，看到妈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心里可难受了。要不这样吧，以后我就天天的去医院陪着她，你觉得呢？那怎么行啊？你现在有了身孕，要好好休息。妈不是也说了吗？不让你去医院陪。哎呀，妈是这么说，可是我实在是放心不下呀。对了，今天我去问医生了，医生说妈有可能得了胰腺癌。贵阳，医生他说他只是凭他的经验来看的，一切要等到检查结果出来了才能确定。贵阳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没事。去帮我倒杯酒来。怎么了？你没伤到手吧？啊，贵阳。小海、国华，今天晚上方书记召集我们3个人开会的事情，要严格保密，任何口风不能透出去，否则后果会很严重。刘局长，放心吧，我和国华都明白。这就叫走钢丝呀！刘局长，走钢丝啥意思啊？我觉得姚书记、方书记都是对的，他们都是为了工作。为了九州厂和工人们的利益，可最麻烦的就是我们要学会平衡。别愣着了，走吧。
有什么情况吗？没有。赵辉，这台车已经在这儿过了好几次了。你是怀疑迪特在侦查环境？我感觉这车非常可疑。你在这盯着点，有什么不对的，马上向侦查处打电话。我知道。你去哪儿？我出去溜溜去，看看有没有可疑的人。小心点。好。我正在城楼观山马景，耳听得城外乱了纷了纷，一个龙惊起一招啊！警长，哟，泽清同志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这什么意思？这酒是送给你的呀。送给我的？不对，你为什么要送我酒啊？求我有事儿？哎呀，你想那么多干嘛？非得有事儿才能送你酒啊？真没事儿？真没事儿。行，那我就上当了啊！哎，等等，我就知道没这么好的事儿，说吧。其实真没什么事儿，只是我想让你给我讲讲林副局长的战斗故事。就这事儿？哦，就这事儿。上次不是给你讲过吗？还听啊？当然听了，不然送你酒干嘛？明白了，拿酒换故事。行，这也算是交换条件。那你就快点讲吧。好，我呀，今天就给你讲一个跟酒有关的战役。哎，那是47年，我率领一个营在塔湾对上了国军的183团。等，我不要听你的故事，我要听林副局长的。嘿，你这小丫头，这到底是战斗故事好听啊，还是林副局长好听啊？徐营长别生气，我觉得林副局长非常有智慧。反正啊，要是你常给我讲的话，我就总买酒给你喝，怎么样？行。哎呀，看在酒的面子上，我就忍痛割爱，讲给你听。报告营长，还有15分钟就到巡岗时间了。哟，快10点了。行，我知道了，你去吧。是。泽清同志，10点钟我要去巡岗，我先把你送回去，路上再讲给你听。好啊。走。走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泽清啊，我告诉你啊，那次我们跟林团长、跟国军的75师正面干上，他们可比我们人多。那场仗我们整整打了3天3夜。哎，许营长、左同志，佟厂长，这么晚了还去跑步啊？
对呀，老习惯了，早晚各一次，准点儿。这习惯不错，空气也好。哎，行，那你们先聊着，我回去休息了。哎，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徐营长，人家佟厂长每天坚持锻炼的，你看看你这肚子，再不锻炼就成将军肚了。哎，我这可不是将军肚啊，这全是腹肌。我告诉你，跑步冲刺照样不输小伙。少吹牛吧，跑一圈给我看看。嘿，跑就跑，你看着啊。哎，你看什么呢？这地上怎么有泥脚印呢？刚才佟厂长脚上的呀，你没看见？佟厂长脚上的。嗯。哎呀，走了，继续给我讲故事。哎，讲故事，讲故事。刚才讲到哪儿了？讲到75师。哦，对，75师。哎，那场仗啊，到最后我和林团长都负伤了。哎，早清啊，我告诉你，当年我打仗的时候，我7、8个日本鬼子我都不放眼里。那林副局长呢？林副局长他不行，他是喝酒喝不过你吧？那这你什么事啊？领导好。林副局长。徐胖子，大半夜的不睡觉，在这干嘛呢？还带着我们左倾。不是林副局长，这事儿不怪徐营长，是我让他送我回来的，顺便教我点工作经验。他教你工作经验，我们可都知道啊。徐胖子工作经验就2点：一打仗，2喝酒。他教你打仗还是喝酒啊？领导，好歹给我留点面子。留什么面子？左钦，这我可要说说你啊！解放已经好几年了，现在是和平年代，别没事老听他讲什么战斗故事啊！回去睡觉吧。是。你也别在这站着了，去巡逻吧。哦，对了，领导，我刚才啊发现点可疑情况。什么可疑情况？我刚才送左清回来的路上碰到了跑步回来的佟厂长。佟厂长跑步也没什么可疑的，我就遇到好几次。我知道他跑步的习惯，可以前他脚上没有沾过泥啊。什么意思？来，走，领导，我带你去看看。走走走走，就在前面。就在前面。领导，你看，就是这个脚印。领导，你这是？这个泥土很新鲜，这2天没下雨，九州厂附近也没有施工。对呀，他以前跑步没见他脚上沾过泥。再说了，谁跑步往泥坑里跳啊？左钦，过来。林副局长，你躲在后面干什么？我看你们神神秘秘的，所以跟着来看看，没想到还是被你发现了。来的正好，给你布置个任务，去找一个相机来，把这个脚印完完整整的拍下来，然后再找一个袋子，把泥土都装起来。是。注意保密。明白。去吧。哎，佟厂长，跑步啊？你也起来活动啊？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有时候没事儿，从家里直接就跑到厂里来了。对对对，这身体要是不活动啊，早晚得出问题。那行，你先活动着，我回去了。好嘞。好。
知道了。林副局长，这么晚了还没休息啊？佟厂长，你不是也没休息吗？啊，我加班看点材料，请进吧。好。你坐，我给你倒点水。不必了，我来就想找你聊几句。知道。什么事？我刚才跑步回来，在门口遇到佟厂长，他的脚上的确有泥。领导，你说这泥从哪儿来的？这2天没下雨，厂里厂外都不会有泥，这里面有问题。你怀疑佟厂长？光怀疑没用，我们得有证据。证据？怎么找？我先问你，佟厂长受伤那天晚上到底是几点？大概是10点钟，因为我记得那天是快巡岗的时间。这里面自相矛盾。领导的意思是，佟厂长受伤那天正好是他跑步的时间。我明白，你等我消息。你记住，这件事情一定要秘密进行，仅限于你和我知道。是。去吧。你这么早把我找来，应该不是为了看日出吧？当然不是，子琪。现在咱们的资金已经打入了九州厂，下一步就是要向银行贷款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向银行贷款，以什么理由？订单，大量的订单就是我们的理由。这不是说说那么简单。你以为公安局的人都是傻子？他们能不查吗？我负责搞定这件事，你只要配合我就行。你让我怎么配合？佟厂长，你找我？林副局长，新华饭店中午有个宴会，张副市长让我通知你参加一下。新华饭店，什么宴会啊？就是庆祝九州厂全面启动的宴会。这也太奢侈了吧，在新华饭店啊？张市长说了，这是大事儿，必须隆重点儿。不过，不是我们出钱。不是我们出钱，那是谁请客啊？是张市长啊？这个我也不清楚，反正有人请客。这么说，公安局还是在安陆阳家外安排了人？我看像，应该就在街道小杂货店。有没有把握干掉安陆阳？我仔细观察了一下周围的环境，可以翻墙进去。慧娟身体怎么样？我没事，可以去。这样，今天夜里就动手，老别在外面策应，你和慧娟进去，速战速决，最好不要用枪。明白。雅芳，你有身孕了，就在家好好休息，不用往这儿跑了，这有田阿姨就行了。妈，我宁愿在这儿陪您，我也不愿意一个人在家待着。来，二婶吃苹果。雅芳，你吃。哎，妈，
吃啊。哎呀，你们都别争了，我再给嫂子削一个。不用了。哎，嫂子，你不知道，这怀孕的女人呀，有2样东西不能少：牛奶和苹果。多喝牛奶生出来的宝宝皮肤白皙，这多吃苹果生出来的宝宝呀，特别健康漂亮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啦，人家都是这么说的，是不是二婶儿？没错。好，我吃。哦，这么热闹啊！爸，三叔，你们俩都在啊！我托人买了点山药，一会儿雅芳走的时候带点回去，熬粥喝有营养。小燕，三叔，要不你跟我妈先聊呗？玉林，咱们俩出去走走。好。坐这儿。月明，你工作挺忙的，别往这儿跑了，我这儿没事儿。啊，我们方书记也在这儿住院，我过来看他，顺便也看看您。啊，嫂子，你觉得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大夫说让我过几天做腹腔检查，我也不知道定的是啥时候。既然来了，就听医生的，等检查完没事了，咱就出院回家。就盼着这天。哎，吃苹果吧。嫂子，你怀孕可是天大的喜事儿，我怎么看你一点都不高兴呢？没有啊，还没有呢，你看看，都挂你脸上呢。是不是因为我哥？真没有。我哥这个人吧，他的心思都在事业上，你也别跟他计较。回头我跟他说说，让他没事儿多回家陪陪你。别，月玲，男人嘛，是应该有事业心的。再说，我也没有那么娇贵了。嫂子，你真是个好妻子，温柔贤惠又体贴丈夫。我哥娶到你，那简直享了大福了。你确定那个小豹不是乔太保的人？我买通了大海的一个手下，叫赵猛，是特务团的老人了。他说这个叫小豹的也是特务团的人，因为跟大海是同乡，所以深受大海器重。哼，老板，大海竟敢背叛你，怎么办？背叛是要付出代价的。老方，这次住院，对你来说算是敲起了一次警钟啊。等出了院，好好锻炼锻炼身体吧。干革命没有好身体可是不行啊。您说的对，回头啊，我打打乒乓球什么的，锻炼锻炼。嗨，打什么乒乓球啊？我给你推荐一个体育项目，游泳，特别是冬泳，好处太多了。姚书记，我是个旱鸭子，不会下水啊。没事儿，我教你，保证1天学会。好，我听你的。老方，按理说你住院了，我不该跟你谈工作，但是我这个人脾气你知道，有话憋不住啊。我没事儿，您有什么事儿说吧。张子全跟我汇报了九州厂的工作，资金现在已经全部到位，不仅补发了工人们的工资，而且还全面发展了生产。今天晚上他们在新华饭店要搞个酒会庆祝一下。这是个好事儿啊，应该庆祝一下。是啊，张子全的工作是有成绩的，工人们拿到了血汗钱，对工厂的发展就更有信心了，这是最重要的。你说是吧？可是还有一件事情，我得跟你说。虽然宏伟公司介入了九州厂，成了股东，但对他们该怎么调查还怎么调查，不能因为九州厂的事情而放弃了调查，这是不对的。梁书记，有句话我不知道该说不该说。
你说，如果要是查出姚贵阳有问题的话，老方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姚贵阳是我的侄子，从心里来讲，我当然不希望他有问题。但是如果你们确实掌握了确凿证据，证明他涉嫌犯罪，那我绝不姑息。今天是个大喜的日子，九州厂的设备全面启动啊！这可是九州厂一个重大的转折点。我相信啊，九州厂会在你们的努力之下，再一次走向辉煌。来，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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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我说你们几个，都仔细一点，一点痕迹都不要放过。是。报告警长，这都检查好几遍了，什么也没发现。这样，别在车间周围搜了，我们到远一点的地方再仔细搜查一遍。是。走。走。徐院长，你来一下。怎么了？这电线杆倒下了，露出来了黑线。什么线？不知道，我看这线的质量很好，应该不是一般的绝缘线。回去拿铁锹，顺着线给我挖，我倒要看看线那头是个什么东西。是。一居和尚立，中足向前冲。洪副处长，哎呀，久违了。乔爷还是好雅兴啊，走到哪儿都带着你这副残旗。惭愧呀，始终未得其解，所以走到哪儿带到哪儿。请。请。乔爷突然找我，是有什么重要任务吗？算是吧，我很快就要拿到苏联人的图纸了，你这张王牌也该快射了。我是日思夜盼，等的就是这一天呐。我让人从台湾给你带来了你家人的照片，你看看。童副处长，上峰的意思是，等我们拿到了苏联图纸，你就炸毁九州厂，然后从水路撤离到上海。炸弹我早就买好，单等指令就可以引爆。张叔，一点心意，您收下。九州厂这个案子很快就要水落石出了，我们一定会把潜伏在临江的特务一网打尽。你不知道我这个人最痛恨就是窝里反吗？只要你们答应替我爸报仇，我把我知道全部告诉你们。这就是我拿到的米格发动机图纸，这只是一半。一半？